从蒜你狠到蒜你完，今年大蒜行情到底如何？鲜蒜、干蒜价格相差几何？红皮蒜、射阳蒜、笨蒜怎么分辨？苍山大蒜为何如此受青睐？腌制糖蒜怎么才能口感最佳？从田间地头到零售市场，消费主张带您了解今年大蒜行情走向何方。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易楠，欢迎您收看消费主张。消费主张由五粮液特约播出，消费主张由无限极赞助播出，养生固本，健康人生无限极。好，那今天呢，咱们一起来关注一下大蒜的话题。这眼下呢，正是新大蒜上市的季节。那据我们的记者了解啊，2020年大蒜的收储价格不高，但是今年的种植面积呢是不降反升，那这无疑让今年大蒜的行情呢有些扑朔迷离了。而主产区老蒜的库存呢，也是创下了近10年的新高。那这样呢，就势必会影响到新蒜的价格。那么今年大蒜的收成如何？行情走势究竟又如何呢？好，跟着我们的记者一块儿去了解一下。山东省临沂市兰陵县的苍山大蒜属于中国国家地理标志产品，有1000多年的种植历史。苍山大蒜是经过长期自然选择和定向培育形成的特有品种，不仅是山东省的传统名特蔬菜之一，而且还是中国出口优质大蒜的主要品种，有着天下第一蒜的美誉。记者来到兰陵县，正好赶上了鲜蒜的收获时节，田间地头随处可见蒜农顶着烈日忙活着。这个种大蒜种多少年了？从小就跟着爸爸妈妈就开始种，我们这边基本上是几十年了吧，也应该有多少年的历史了。哎，起我记事就种蒜，你就一直在种蒜。对，像咱们家种了多少亩的蒜？每年都种的多，今年由于工作原因少种了，种了大约不到10亩。葛维珍是兰陵县卢作镇赵村的村民，他告诉记者，他家这不到10亩地，今年种的都是蒜苔。前段时间刚收完蒜苔，价格还不错，每亩地能卖到4-5千元。大蒜是蒜苔的地下根茎，收完蒜苔进入5月中旬就可以开始收割第一波大蒜，当地人习惯称为早蒜。葛维珍说，他种的蒜有红皮蒜、射阳蒜、笨蒜几个品种，成熟的时间分别会错开1周左右，这几天先收红皮蒜，过几天就可以收射阳蒜，最后收的是笨蒜，也就是当地人俗称的4-6瓣。这个蒜好收吗？好也好收，也好收，但是就得用力些。您带我示范示范，我也跟您学习学习。行，拔蒜是对累的。拔蒜是吧？不过今年蒜比较好拔一点。我看您这好像也挺轻松啊。哎，这边能拔吗？那能拔哈。哎，就是这么。哎，我看您这挺轻松。我就怕给人拔坏了，拔不坏，是吧？哎，是的，那就一直就弯着腰这么一直。对，一直就弯着腰。像咱们这一亩地要拔的话，得拔多长时间？一亩地人快的2个人差不多。这种红皮蒜收回来要捆扎起来，先晒几天，然后去掉根须和茎，只保留这一段蒜头。活干得越细致，留的土越少，收购价格就能越高。这种蒜现在咱们是什么价格？能看看这种今天多少钱了？今天一块多了吧，1.1块了。这个1.1块。对啊，这种去年的这个同一时间的这个鲜蒜红皮蒜是什么价啊？上年才几毛钱吧，几毛钱一斤。5-6毛吧，我想的是5-6毛。嗯，今年就1.1块。哎，今年1.1块，差不多翻了一倍。到干蒜的时候价格就更高了。我觉得干蒜应该还贵，我似的。干蒜得到什么价？我感觉的应该是高，笨蒜是最好的，质量是最好的，价格也是最好的。许兴武和严景霞是兰陵县卢作镇油庄的村民。记者赶到的时候，他们两口子正在地里紧张地忙碌着。为了收蒜更容易一些，许兴武刚刚先给地里浇了一遍水。今天他俩的任务是把地里刚刚长好的射阳蒜收完。今年他们家的大蒜收成好吗？就是不结蒜头的蒜多。不结蒜头的蒜多。那今年这个。这个收成不太好，是吧？对，比往年是减产了吗？比往年减产了，没有以前多了，是吧？
严景霞给记者展示了这种当地人叫做公蒜的植株。他说像这样的就是没有长成的蒜。这个蒜意思就是没长成吧？这个没有用了，就没有蒜是吧？哎，你伯伯一层一层都是蒜皮，都一排到茎里都是蒜皮。这个是没有瓣儿，哎，没有瓣儿。哦，这块儿，这个你看，我们可以对比一下，我们拿一个这个，啊，你我拿一个，这个算长成的吧？啊，这个是蒜瓣儿，这个蒜瓣儿。哎，这个是背打，没有用啊。啊，这个就没有用，这个就等于没长成。哎，你剥到一排到茎里都是一层层的蒜皮。啊，只有蒜皮，没有里边的蒜瓣儿啊。这个没用，这蒜瓣儿就能要它了。这个就算长成了。哎，是。那像这种情况，咱们地里多啊？哎呦，可多了，今年。许兴武告诉记者，今年他家的公蒜特别多，影响了收成。但是第一批的红皮蒜收购价格相比较去年翻了一番，因为这些损失还算是能接受的。任启志也是油庄的村民，他开着自家的三轮车，正要把刚刚收获的大蒜往家里运。他认为今年的减产是因为前段时间的一次冷空气影响了大蒜的生长。他家的大蒜收成如何呢？咱们一亩地，咱现在种这个蒜，咱们能收入多少钱？您算过没有？一亩地啊，就是光蒜苔得三四千块钱。三四千块钱。那个还得六三种，实际上也就是两千多洗了一。啊，那一亩地的蒜苔连上蒜，差不多能到五千来块钱。哎，对。严炳龙做大蒜生意已经有十多年了，每年一到五月中旬，他就开始在路边摆摊收购蒜农的新蒜，然后再运到附近的大蒜集散中心卖给更高一级的批发商。今天什么价？今天你看是一块二，红皮一块二，剩下就是一块左右，一块左右，哎，九毛来钱，九毛来钱，哎，然后红皮是一块二。红皮一块二，看这去年这个时候这个收购价格和同样的都是红皮和这个射阳是什么价格？去年便宜吧？去年得多少钱？去年六七毛，是吧？六七毛。今年这价格就高高一点。严炳龙告诉记者，这几个收购点都是他的，每天从早上四点一直收到下午六七点钟。这几天已经陆陆续续有蒜农开始卖蒜了。不过销售现在还没到最火爆的时候，这是第一笔生意，对，376斤，338，这个就不到一块钱，不到一块，九毛多，沈阳便宜，沈阳的蒜便宜，沈阳蒜的品质是不如这个红皮儿，它咸多，这个咸。严炳龙介绍说，收购价的确定，除了品种以外，还要看具体的货，蒜农的蒜要是干一点，泥土少一点，价格自然也就高一点。今天基本上就在每斤0.9元至1.2元之间。卢作镇大蒜市场是当地最大的大蒜收购市场。李庆斌在这家市场做大蒜生意有30多年了，他的主要客户就是在地头收购大蒜的中间商。他们今天这个蒜的收购价是多少钱？今天的收购价就是1块1到1块2，1块1到1块2。嗯，这个等于是从地头拉过来到您这儿的一个收购价。对。那要是在地头收购的话，大概一个价格是多少？在地头收购价也就得1块钱左右，1块钱，哎，就是他们基本上要加1毛钱，哎，加一毛钱的他，这个装车卸车来到之后还得射程，其实他也挣不多钱的一小份，哎，挣个几分钱辛苦钱。李庆斌收购的大蒜，按照外地客户的要求进行简单的分级，然后就会在当天装车发往全国各地，基本上每天从他手里运出的大蒜都在100吨左右，最高的时候能到200吨。那咱们这个蒜从1块1块2，然后到的那个我们的客户手里，就等于是各个城市各个地方的批发商。对，到他们手里大概又得加多少钱？那，你这个你他加多少钱？他得加上车费，加上什么？他寄过去之后，他肯定他得挣钱。能加到一个什么分？1块5、6？哎，不一定，也不一定。他也就是挣这个毛8分的毛8、2毛钱。啊。这个你看这个客户的需求了，他市场他需要加2毛钱就加2毛钱，需要加3毛钱就加3毛钱，达到他的利润有多高。李庆斌介绍说，大蒜的价格除了取决于鲜蒜的供应量以外，还受到大蒜冷库库存量的影响。一到9月8月份，8月底到9月份，这蒜就可以长芽了，放到外边，放一放呢，有客商就存到库里去，存到库里的2天的时候好卖，它不长芽，放到库里不长芽，就等于是
就是我们同时出现在市场上呢，就会有新蒜和库存蒜的区别。对对对。啊，那这个价格呢，就新蒜的价格就会受到库存蒜啊，它剥削向市场的这个量来。哎，对对对，是吧？他们投的多了，咱们新蒜价格就降低了。对对对对，是吧？投的少，新蒜价格还可以，是吧？是的。钱程在卢作镇经营了四个冷库，他带记者参观的是其中较小的一个，已经使用了8年，四个库可以储存2400吨大蒜。现在除了一个还没有清库，其他的三个库都已经清空，开始为今年的新蒜储存做准备。大蒜它是一个调味品，嗯，它不是没有番季节出来的东西，嗯，主要就是为了储存它之后到冬季能卖个好价格，储存起来方便。在老百姓手里之后，它不能储存，它会生长芽子。啊，那像咱们这个冷库，保存这个大蒜的话，能保存多长时间？一般的话都储存在，10个月左右。钱程介绍说，冷库保存大蒜的温度需要长时间控制在-3度左右。工作人员通过监控实时关注冷库内的温度计，随时进行调整。这是去年入库的，去年的，啊，去年的大蒜，这都是去年的，这都是咱们本地的蒜。对啊，像这个去年的蒜，要是现在进入市场，那是什么价格？现在在市场卖的话，嗯，现在应该在4块，就是说，要是到咱就消费者手里吧，4块左右啊。四块左右。对啊，这基本上今年就必须得卖掉了。啊，嗯，再过。也就是半月左右，差不多半月左右，这个库就要疼了啊！啊，每年这个时候就是疼旧库，入新货，对对对对对啊！现在这已经是放的是最晚的一批了。钱程告诉记者，因为大蒜产地供应量比较大，鲜蒜当年很难全部消化掉，所以就需要库存起来，以保证全年市场的供应量。通过这种冷库的这种保存，咱们的这个大蒜的，比如说这个收益是能提高多少啊？每年的它价格不一样，嗯，它到时候可能是有些利润高一点，有的时候利润少一点，有赔钱的时候也有，对，但是赔钱的时候少一点，赚钱的时候多一点。钱程告诉记者，消费者在家里如果想要把大蒜的保存时间延长一点，也可以放到冰箱里冷藏保鲜，千万不要冷冻，冷冻容易冻坏大蒜。多年经营大蒜收购，钱程对于今年的大蒜价格走势怎么看呢？现在看的话，应该是往高走一点。嗯，大概。大概就是说，新蒜下来的话是2块到2.5块之间吧。那要到了咱们普通消费者手里，那得到多少钱呢？消费者手里就得到4块多。宋家财在兰陵县经营的食品公司，在当地算是大蒜收购的龙头企业。一年下来，大蒜的出货量保守估算也得3-4万吨。进入5月份，每天在厂门口等着装货的车都要排队。这个呢，就是我们苍山的第一批的新大蒜。哦。第一批新大蒜，啊，这个我们的大蒜的个头啊，会越来越大的。啊，现在看还小一点。还小一点吧。啊，目前来这是做什么用途的？脱水蒜片。脱水的蒜片。脱水蒜片。嗯。投放的南方市场。嗯。像四川、成都。嗯，做蒜苗用的，做蒜苗啊，做蒜苗，做蒜种，哦，啊，因为我们苍山这个土地呢，适合种这些大蒜，种出来是内在的质量是很好的，哦，用途很广的，就是。宋家才告诉记者，大蒜的价格去年是近几年来市场最低迷的年份。去年的是2019年的冷库大蒜影响的，啊，一九年大蒜呢，到2020年的春天以后啊，一直落价。2019年大蒜在冷库里没卖上好价，造成了2020年大蒜一上市，嗯，有冷库的蒜还有那么大的量，嗯，这个新蒜上市呢，造成了低价低开，哦，哎，是2019年大蒜冷库的储存量出货量少，没有及时的卖出去，造成了2020年大蒜这个低价未运行嘛。那么对于2021年大蒜价格的走势，宋家财怎么看呢？我认为今年这个价格啊，走势啊，起步价高，高开了，啊，对储存商、出库商都有影响的，啊，价格呢应该是稳步前行，9月份入库结束了以后啊，我还认为要降一点。宋家财告诉记者，
苍山大蒜因为品质比较好，除了国内市场外还出口到东南亚市场。那么苍山大蒜到底有什么特别之处呢？啊，你看这个一二三四五六，啊，你看有的是四瓣五瓣六瓣，我们苍山蒜通称四六瓣。我们苍山蒜是皮薄瓣性好，没有夹瓣，内在质量好，黏辣香，黏辣香，黏辣香。那么消费者如何区分苍山大蒜呢？是不是这个苍山本地的这个大蒜的话呢，我们就主要是看它的这个蒜瓣啊，然后蒜头，它的这个直径呢都在4.5厘米以上，这个蒜比较大，蒜比较大，然后呢这个颜色呢比较白，整个比较规整，品相比较好啊。剥出来以后，它的蒜瓣呢就像我们和田的那个羊脂玉一样，非常的这个清白，有那种玉的那种玉的感觉。我们兰陵县全县种植面积现在已经达到了30万亩，那么产值啊可以达到35个亿，其中啊我们所在的卢作镇种植面积呢在7万亩，是苍山大蒜的主产区之一，也是我们全县各乡镇种植面积最大的乡镇。在兰陵宝庆超市生活广场店，记者看到鲜蒜的零售价是2.96元一斤。这位负责人告诉记者，现在卖的鲜蒜都是本地产的，上市已经有10天左右了。相比较往年来说，这个价格现在算高啊，还是算？这个蒜要比往年的话，应该价格是比往年高。能高出多少？大约高出1倍左右吧。1倍左右，就是去年这个同期这个时候，这个蒜。应该是大约在1块钱左右一斤，1块多，对，1块多，现在是将近3块钱一斤了，对，是的。那么当地的消费者对新上市的鲜蒜感觉如何呢？一般调凉菜的时候一般都用嘛，啊，那也离不开这个蒜，对对对。那这个价格比往年高点，您觉得能接受吗？能接受，还可以，能接受的。因为这个大蒜是那种一般都是调料品嘛，也不是当主菜吃，所以说的价格能接受。专门挑这种叫鲜蒜是吧？哎，对，我们这个现在吧，是我们这个鲜蒜大量上市的时候，我们一般都是喜欢吃鲜蒜。啊，还是鲜蒜口感好。对对对，比较脆，水分比较大。上年的价格应该是在1块钱左右吧。1块钱就是在超市里卖的。对对对，1块钱左右。那就今年就等于翻了很多。翻了一番。那这个蒜贵了以后，您能接受吗？能接受。为了进一步了解大蒜的全国行情，记者又来到北京新发地农产品批发市场。周景峰在这里经营大蒜生意已经20多年了，人送绰号新发地大蒜王，每天有10多吨的大蒜就是经他的手供应给北京市场。就像咱们现在这个阶段，在新发地市场上的这个大蒜的主要的产地来自于什么地方？春季在腊月20几就是云南的，一直到跟这个河南的接上。4月份以前全是和云南蒜。那他那会儿的蒜的市场价格能到多少钱？高，他那个市场价格达到4块多。4块多。对。现在我们街道上这些都是。这都云南，这都是河南的了。这已经是河南的。河南蒜。这个是新蒜。新蒜。现在新蒜已经这边的新蒜开始上市了。上市了，那个河南的，现在这是2.56块吧。山东蒜刚下来。但是那河南的蒜已经存库一部分。等到是这个老百姓地里出完以后，他再出库，出库完了，这是再一阶段，就是7月的中旬，就是新干蒜了，这蒜晒干了。周景峰目前销售的大蒜主要分为新蒜和老蒜，相比较而言，新蒜的价格每斤要比老蒜便宜1元钱左右。那为什么新蒜老蒜的价格能差1块多呢？那新蒜它大面积上市了，不是？大面积上市，他必须他干不过，始终他没这干不过老子。这个你老百姓从地里直接扒出来就卖啊，他有这个水分大，这个人家放完了干了，再放库里的费用，都加起来，这不就他就大了。那么周景峰对大蒜未来的行情是怎么看的呢？这个蒜现在是稳中有升，稳中要升，但是升多少也不是太大，幅度太大。疫情的控制啊和啥的，基本像今年的大概在哪个区间范围内？2.56块。2.56块。3.56块，也就这样干算啊，就是在这1块钱范围内。对对，也对对对3.56块。对对对。
王宗勇是地地道道的兰陵人，在新发地经营一家蔬菜集散中心，主要进行一些大型企事业单位和学校的集中采购。对于今年大蒜的价格走势，王宗勇同样认为，虽然今年开年蒜的价格比往年高了一些，但是出现大幅度涨幅的可能性不大。现在来看是这个价，你比如说要等到八月份的时候呢，七八月份的时候等到大流都上来了，还得看国际上的环境。实际上要是我的感觉，今年蒜不可能涨，为什么呢？国际大环境都在这里，你出不去，出口这个都受到限制。您个人认为这个蒜的价格应该还是会往下降？那降不降能够稳？比较稳，因为咱们国家人口多嘛，他这个呢是，多吃大蒜还对人还有好处嘛。我的感觉还是比较平衡，差距不是太大。大蒜有很多种吃法，除了做菜生吃之外，在北方的餐桌上还会经常看到一种大蒜的腌制产品，这就是糖蒜。因为它酸甜嫩爽的口感深受广大消费者的欢迎，每年的五月下旬到六月初正是腌制糖蒜的好时候。崔进善腌制糖蒜已经有几十年了，他腌制的糖蒜在当地是有口皆碑。他告诉记者，腌制糖蒜要用到白砂糖、醋和蜂蜜，腌制方法比较简单，但是诀窍就在于如何选择合适的大蒜。蒜酸的好的蒜呢，我们就是我们这个地方积了蒜苔啊，这就是蒜苔以后，有七天，最多八天，这个时间最好。那这些蒜其实等于没有完全的，没有完全长长成，它长不成，它里头嫩，就是要嫩蒜，要嫩蒜，啊，把这个蒜皮剥开以后，我们吃的时候，这个蒜皮剥成这样，加皮就吃了。就连着这个皮就一块儿吃了，所以呢它必须得特别嫩，嫩了嫩。崔进善说，消费者自己腌制糖蒜，如果没有条件买蒜农家的嫩蒜，那也要尽量选择足够嫩的新蒜，口感才会好。我们用的醋，醋，原醋，还有白糖，白砂糖，要用白砂糖，白砂糖。就是它应该出来是一种糖醋口味的，糖醋口味的这种蒜。你光吃不长糖呢，你吃素吃了以后呢，吃了酸不好，辣。长了糖以后呢，它就吃呢发甜了，发甜。这个酸起到一个清口的清口的味，那个蒜的辣度呢就没有了。腌制糖蒜要先把醋烧开，按照3:1的比例加入白砂糖，比如一斤醋就加3两左右的白砂糖，搅拌均匀，让白糖完全融化在醋里。如果需要增加糖蒜成品的光泽度，再稍微加一点蜂蜜，完全放凉之后就可以加入新蒜腌制了。整个腌制的过程需要2个月左右的时间就可以吃了。我的，你尝一下这个。这个就可以直接吃了，直接吃了，就不用再剥这个皮了。皮有，不要剥了，你吃一试尝，你尝一下，特别脆啊，特别脆，它这个皮你感觉不是皮，就像肉一样，细腻。好甜啊，这个。好甜吧？而且那个没有我想象中那个辣味儿。没有那辣味没有了。基本上已经没有辣味儿。已经没有辣味。就是甜甜的，酸酸的。甜甜酸酸的。特别的，怎么说这个？吃上去还是嘎蒸嘎蒸的，是的，然后呢，这个我们要平常要吃点肉呢，这个还可以清口，清口点，崔进善告诉记者，腌制糖蒜千万不能用水洗，一旦蒜的叶茎部分进水了，腌出来的蒜比较容易坏。腌制好的糖蒜放在避免阳光直晒的地方，一般保存2年都没有问题。那根据行业内人士的预估呢，今年大蒜的零售价会在每斤3元到4.5元左右维持。虽然今年新蒜行情是属于高开的走势，但是出现2018年涨幅达到每斤8元左右的可能性是不大的。那最后还是要提醒您哈，冰箱保存新蒜要注意了，要用干净干燥的密封罐子，把大蒜呢剥掉外皮放到罐子里面，再把它密封好，放到冰箱的冷藏室就可以了。那这种方法呢，可以让大蒜放上几个月。反食品浪费法出台满月，餐饮浪费现象依旧严重，自助餐厅已沦为浪费重灾区。武警是标语，不收任何押金，食客随意浪费，剩余食物触目惊心。此类违法行为由谁来监管？经营者应受到怎样的处罚？怎么做才能杜绝浪费现象的发生？敬请收看《消费主张》。
好了，朋友们，那今天的消费主张就是这样了，感谢收看，更多精彩内容欢迎您下载央视财经客户端，咱们下次节目再会。